视频号里的视频可以下载了。视频号区别于抖音、小红书、B 站，它必须通过腾讯独家的软件才可以打开。如果你想下载抖音啊、小红书啊、B 站里边的视频的话，你可以进我主页看我之前有说过怎么下载。但是如果你想下载视频号里的视频，应该怎么办呢？今天我们就来解决这个问题。视频号只能通过微信来打开，那打开之后我们又看不到它的链接，所以就没有办法通过之前的那种插件的方式进行下载。那么应该怎么下载视频号里的视频呢？我们今天来解决一下这个问题。首先呢，我随便打开一个视频，然后它是首先我们看一下这个界面是不提供下载的啊，然后把它关掉。然后我们打开今天的主角，在打开的时候不要直接双击，要右键，然后选择以管理员身份运行。打开之后，它会提示已启动啊，就是服务状态已启动。看到这个提示之后，我们再重新打开我们的视频号。好，我又重新打开了啊。为了方便查看，我们给它缩过来啊，缩过来，让它到这儿。好，那这个时候我们随便点开一个视频啊，点开一个视频之后，右边的窗口就拿到了，看左边也会显示说视频缓存完成，可以下载了。同时右边的窗口也已经显示到我们已经拿到了这个视频的名称、标题、时长、点赞量、评论量等等啊，以及拿到了视频封面的地址和视频的原始链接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这个视频下边也多了一个按钮，看到没？多了一个下载按钮，我只需要点击下载，看到这提示，完成中，下载完成。右边的这个信息也会一直在提示视频下载完成并解密。好，那么视频下载到哪里了呢？我们还点开这个目录，就这个软件所在的目录，有一个下载目录啊，打开它，看到没？就是这个视频，打开，这个视频就找到了。好，双击我们看一下，这个视频就拿到了啊，那除此之外呢，你比如说你要下载某一个作者的几个视频或者全部视频，你可以点到他的主页，比如我一点进他的主页，看右边已经在反应了啊。点进他的主页之后，发现他主页的右上角多了很多按钮，那么这个时候你就可以批量下载他的视频了。第一次的话，它会加载15个视频。让你往下拉的话，它会变多啊，这就是分页啊，就是分页。因为一直往下拉，它会一直加载。加载完之后，你可以直接点击前端批量下载或者后端批量下载都一样的啊。对你来说，你点这个后端的话，可能就是它不提示，你就等一会儿，再等一会儿查看你的目录就可以了。那是不是很方便？